现在有很多人都喜欢手作，不论是什么材料，都可以动手完成自己喜欢的风格又适合送礼的手作作品，既疗愈又很实用。不过，你有想过要贩售自己的作品吗？这个课程讲的就是如何把作品变商品，透过品牌的包装和经营，把兴趣打造成副业。Hello， 我是一真。我在2011年创立了 Mini Fizz 这个手作银饰品牌，当初只投入了10,000元资金，一年内就让自己月领30,000元的薪水，现在已经是有5位员工稳定经营的工作室。3年前开始，我尝试引导学员也成立自己的品牌，好几位学员经营不久，一个月就可以有30,000元的收入，为副业打造完美的开端。工作室不定期举办创业讲座、手作创业先修班，也在大学推广部开课。这次结合品牌必备技能的教学，变成线上课程，独家再好好开课哦。如果你对于现在的工作或生活觉得不是那么满意，做的不是自己真的很喜欢的工作，或者是想要有一些改变，那么经营副业一定是一个好的选择。课程影片有5大重点，细分为12个小单元，用投影片搭配操作画面，把我7年来的品牌经验浓缩在2小时中，包含如何把作品商品化、包装，怎么开发商品和定价，品牌名称要怎么取，如何设计吸引人的 logo 图案，以及定位你的风格。再来，有了好的商品，就要想办法让它被大家看见。这边会教大家怎么拍商品照，如何找好的销售据点，以及几种有效的行销经验分享。当然，也不能忘记手作最适合做客制化商品的优势，如何设定定制流程，如何定价，会遇到哪些问题，要如何跟一般商品做出区隔。最后是品牌经营说明书，包含资金控管、获利方式、商标申请、商业登记，把细节都告诉你。除了以上的课程内容外，还会教大家用一张 A4 纸就能完成的品牌计划书，让你不只具备 logo 设计、商品拍照、行销等多元的能力，还能依照计划书一步一步完成你的品牌梦。学员课后都可以加入脸书社团，社团是提供一个后续辅导的管道，里面有厂商资料和创业资源共享。这堂课最适合的学生当然就是对手作感兴趣的人，没有经验也没关系，只要你对手作、品牌和创业感兴趣，就不要错过这个课程哦。打造品牌需要多元的能力，这堂课会大大提升你的品牌力、行销力，教你作品商品化的方式以及品牌经营的秘诀。但是其中最重要的是行动力，这只能靠你自己，所以当你看到这个影片，不要犹豫，赶快加入这个课程，给自己一个机会吧。